这张台子2吊钱开赌，小意思，发牌吧。来开！都到齐了吗？第3组的李传伟还在路上。他跟进的是哪个案子？是朱圭参漕运总督向怀章偷犯金丝楠木一案。怎么耽误了？昨天来信说要跟过去看一下现场。通州转运使陈正林，没错，向怀章手下的大将，连他都来了，这次货的数量可不小啊！混账！把这赶紧装进去，快装！看清楚了吗？金丝楠木，是咱们要找的东西。这回终于能人赃俱获，快，退兵！看清了吗？看清了，一箱一箱的全是金丝楠木。好，动手吧。好，谢大爷。你们陈大人。快跟上，快！相爷，您怎么来了？我们的货让朱圭的人盯上了。什么？朱圭不在闽浙当他的总督，怎么追这儿来了？他上折子参了咱们，空口无凭不行，估计已经请旨进京了。货现在转移，来不及了。
这一回就让他们人赃俱获。你都赢了多少球了？就把钱了。这说了不少了。你干嘛气这么多呀？哎呦，瞧，给我搞气这么气势！看，来吧！来，快看！来又赢了！我跟你说啊，真是啊，够厉害，厉害！对啊，快！货都安放好了，有这个必要吗？通州码头离京城太近了，动静会不会太大了呀？这船楠木要是真让朱贵摁住，得多少人头落地？动静不就更大了？你还下吗？这老牌犹豫什么呀？是啊，就是啊，得看一起锤呀！这别犹豫，我们乘胜追击。哎呦，还有货哎！哎，这掏什么样？哎呦！真是这么一炸架！哎呦，你玩的其实关键了，这是啊。那我就只有押上我这只手了。怎么着？着急啊！真九王，这么大的牌呀！别打了，这太大了，注定的。有的扛可有的不是。哎，有戏呀！哎，呦，哎呦，上去，这，哇！双天行吗？你小子啊！都什么了？别碰我，都别碰我！别碰我啊！闪开，离我远点都！多少钱啊？你见过大一点的袋子吗？
洗码头新来个戏班子，听说当家花旦长得极其标致啊，摸不着看不着的，花那冤枉钱干嘛呀？那看看也过瘾啊。哥哥，我有这嗜好。怎么着？领我俩钱儿想去嫖戏法？小打小闹，这小打小闹。我看你这小打小闹的耍手艺出老千吧？谁出老千啊？是啊。哎，大哥，你输了钱别说不起嘛。我看，要不算了吧？就算交个朋友，这钱不要了，不要了，不要了，钱不要了，不要了，那可不行，我还得要你那只手，你不是压上了吗？啊，给我攥好了。大哥，大哥。又加油！退双倍，退双倍，双倍，双倍！啊！嘿，人呢？人呢？怎么探呢？啊！唐江，唐江，料子不错啊。老爷，有人飞鸽告急。谁？第3组的李传威。这是哪的啊？定做了一样。嘿，快！嘿，快！仔细找找，看看，赶紧！嘿，大哥啊，这不是出老千那小子吗？去，赶紧再找找，看谁那还有银子。死在这儿啊！你骗我钱还有好下场？呸！大哥，还有一个穿黄马褂的，别躲！这我来，这个。
是李侍卫。怎么样？还有脉。东西还在。撤队。怎么样？从脉象上看不出什么，可是他连自己的名字都不记得了。这种怪症我之前见过，大脑受震之后，所有记忆好像都被洗干净了。要不我回去给他开些药方试试？好。啊。魏主子，您要的那几份东西，涂佐领已经都给您备齐了。你说谁？张杆处的涂佐领。恭喜上岸！这是主子交代我们暗中查房的几件案子：西北粮道挪用军饷案、贵州铜政案、漕运总督向怀章走私楠木案。没惊动什么人吧？全是暗访，前后花了2、3个月的功夫。主子要过目一下吗？是否移交军机处？不，哪儿也不要交，锁在你们这里。即便是和珅问起来，也不要说。主子放心，这里是密不透风的粘根处。你们的人最近也不要走动。明白，没有旨意，不出内职。哎，主子，有个侍卫受伤，留在内职，怕医治不便。怎么回事？他是跟进走私楠木案的，向怀章的人为了销毁证据，炸了一条船，他正好在船上。哪个侍卫？李传卫。李。他进粘杆处，还是主子钦点的。李卫。什么？啊，我是说他的爷爷李卫，
礼又戒，人如其名，廉能兼备呀。哦，奴才听过李卫，当年的直隶总督。是啊，当年李卫进拥邸的时候，也就是他这个岁数。一转眼，几十年过去了。伤得怎样？太医说是阵伤，眼下什么都记不得了。唉，送他回去养伤吧，奉享不减。主子开恩。上了船的，基本都完了。我原本是想押着这船南木进京的，可如今人证物证全毁了，皇上一旦问起来，我何以答对？昨天夜里，我们在码头看见了通州转运使陈正林。物证没有，人证还在，可是都已出了管界啊。私运南木，按例与反罪同律，一旦事发，那就会是亲命大案。我身为闽浙总督，领兵部尚书衔，可以先斩后奏。这边。人还没有凉，杀手比我们快了一步，连个妇孺都不放过。向怀章，你够狠呐！走。通知地方官。这。向怀章，我臣心儿与你不共戴天。呀！到了。李传未家。就是这儿。嗯。他家里还有什么人吗？
没有了，就他一个。无亲无故，倒真是沾根处最好的人选。没有人照顾他吗？我打听了，隔壁有个老太太，每天都会过来给他洗洗衣服、做做饭。抬他进去。是。朕还没老到走不动路。传旨，亲王、郡王爵的皇子，明日辰时进园见朕。这。我说这皇上叫传旨呢，你这乱糟糟的干什么呢？这我在收拾东西呢，宗公。拿的什么呀？下去。是。这写了半个字，什么意思？李少爷，听说你受了伤，伤了脑袋了。啊，听说还不记得事儿了。你看我是谁呀？哎呦，这还真不记得事儿了。这是怎么话说的？你说这是啊？老夫人，我没带好你的孙子呀！你谁呀？啊，你能说话呀？
我是黄妈，就住在你们隔壁啊。你娘过世的时候把你托付给我了，这么多年来里里外外都是我照顾你的呀，少爷。我娘死了。哎呦，这怎么来自己爹妈也……哎呀，得亏你爹妈不在了，要是他们看到你这副模样啊，指不定怎么揪心呢。我爹死了，这儿啊就剩你一个人了。哦，对了，涂佐领呀，给你留下了100两银子，我呢给他搁到这儿，能记住了吧？行了，好好歇着啊。这脏衣服啊，我拿回去洗；干净的衣服我都放在柜子里了啊。哦，对了，想吃什么就言一声，我妈给你做啊。漕运总督向怀章刚派人送来了黄色的蛤蟆。这个向怀章送点什么不好？送个黄色的蛤蟆，这是干什么呀？那不叫黄蛤蟆，那叫金蝉。是啊，哟，这可是稀罕物啊！听说这东西一滴点尿值1000两银子。没用的东西。您是说这黄蛤蟆呀？我说向怀章。一天到晚就这些个烂事儿，能把我给累死。你说他连个官儿都当不好，他还能干什么呀？就欠把他交给老朱贵那样的，一天杀他几个。朱贵参奏向怀章，私运金丝楠木，皇上不是压着折子一直没批吗？你呀，去拟一份请记，叫向怀章进京述职，不管有事没事的，让他先离开那个漕运衙门，避几天再说。去不去？得，这只黄蛤蟆还真没白送。让他多活几天吧。您是说向怀章吧？说那黄蛤蟆。回总管，爷，内听消息，明日辰时，主子要召见皇子。哪位皇子？凡是亲王、郡王爵的。这不年不节的要干什么呀？召见皇子。
回皇阿玛请安。这是朕刚刚得到的一个残谱，是宋徽宗的手谈。好棋局啊！落子非易，才情居足。永兴，儿臣在。你的棋有长进吗？回皇阿玛，儿臣下棋往往求胜心切，灵动不足。是啊，棋是要讲境界的。永远，儿臣在。你呢？儿臣的棋艺还远在八哥之下。宋徽宗字画俱佳，棋也是超品，可谓通才。只可惜皇上没当好，中岛靖康之难。好了，不谈古人了。朕近来手头有几个参奏的案子，牵扯到方方面面。你们分别牵个头，替朕去查办查办，也是个历练。这。把折子分给他们。这案情不一，无需轻重，举明举细最佳。你们该见谁见谁，不必一一请奏，归安吧。胡师徒，这个是什么？这可能是不留神掉出来的吧？怎么只有半个字？这奴才也不太清楚。说这两天皇上写了好几遍，可是每次只写这么半个字就停下了。刘总管。老胡，哎呀，刘总管，有事儿？不给金蝉送给皇上解解闷儿。我先开个眼，哎，上眼呢？您先帮我拿一下。哎。这是什么呀？天机。跟我卖关子。不瞒您说，刚才啊，连15阿哥都没看明白。哎，对了，这和尚是咱们主子肚子里的虫，您回去问问，他老人家准能悟出来。和尚让我进京述职。漕运衙门眼下是非过多，进京后更已周旋，意为暂避。看来这只金蝉没白送。阿弥陀佛。
二弟不是在京里开了家广乐园吗？前面是戏园子，后面是赌场，是个大隐逸于世的所在。这么多行头，唱戏似的，妈了个巴子都！广乐园。少爷，我给你做了碗炸酱面。真的忙啊呀？还有吗？没了。不过我可从来没见你吃过那么多啊！合着这脑子震坏了，肚子反倒震好了，全都震乱了。哎呀，这可怜劲儿的。哎，你要吃什么就跟黄妈说，涂左领啊也给我留了些银子，然后好好照顾你。啊，真的。那弄一个大碗炖肉吧，肥一点。哎，你不说练功的人不能吃太多的肉吗？练功？练什么功？武功啊。练武功？啊。哦，我忘了，我全都忘了。哎呀，你呀，没事多出去走走，别老闷在屋里。哎，对了，您知道这个广乐园是干嘛的？哦，听说是新开张的，前面是唱戏的，后边是赌场。赌场？啊，